欢迎大家来到升堂的，这是第几集？八。哇，不错哎，没有被我考到。你是忘了吗？所以你才不懂吗？今天我们的 C 位被抢了，来了一位我们很好的兄弟。今天我就是那个 Meat Patty， 有一个包啊。还有多一个包，所以我们变成一个包哥。最早的时候，我们的团体的名字叫什么？汉堡包，文汉。哦。为什么今天你会愿意上来呢？因为我要跟你们一起聊天呐、啊。因为我们聊天的时候，每次都有很精彩的一些内容。他是因为可怜我们没有 view 这样。咖喱我来也没有 view 啊！哇。全部的 brother 都做老公啊、老爸啦，所以我还没有到，所以我先做老板先，忙着那个 cream capsule 咯。从很早啊 ，Toshio 已经在开始收集资料也好啦，然后他自己本身的爱好啦，因为我们最早的时候，我们出国拍摄的时候，其实 Toshio 已经在找衣服了。反正那时候很好玩，因为你们跟我一起进去看衣服哦，然后你们拿 cam 进来的时候。我发现到韩国人哦，他们跟新加坡差别的东西是，他看到你拿 cam 进来，他会很欢迎你。新加坡看到就是会问，你有还钱的吗？今天其实是你第一次来我们这边拍摄这个视频，也是第一个参与我们的。对，哦，真的吗？对啊，第一个参与。OK， 所以，你们最好不要叫 Noah， especially 不要叫 Joshua， 很 boring 的。他进来哦， I think 那个 view 是 minus zero 的。我记得那时候在 COVID 的时候，你们不是有做 live stream？ Yeah， 跟谁 PK 的view 最高？伟良，反正 Josh 的 view 也是蛮高的，还比 Noah 还要高。Noah 是每次进来哦，那个 view 会掉几百个人。对对，是你的 channel 掉还是他的 channel 掉？没有，因为我们做 live 嘛，你有那个 viewer。你看到是你的对吗？对。他看到是他的。哦，是这样嘞。对，如果你的掉，他证明他有流量。啊？别人走去他那边 bro。OK， 这把剪掉，这把不要把。我进来，我看到这个东西。这个要这样才好，这个直接你外面有什么品牌有什么 client 哦，你们可以把你们的那个产品啊放在那边，找我们拍，找他代言。Yes， 爆咖料了这个。第一个是马来西亚，KL 就好像我的第二个家。Yeah. 每次找不到人来，他上来聊，应该是 KL。我 KL 的朋友叫我来，你在这边租一个apartment，那时候我有考虑了，但是我想哦，哇，如果我真的租哦。I think 你们不会看到我了。马来西亚的朋友们，他准备要移民过去了，制作公司也好，那边的 casting agent 啊，赶快。还有各位妹妹啊，妹妹加油，你们加油哦，加油。没有加，没有加。我们现在还没有喝嘞。可以喝吗？你们可以啊。没有啦，喝水。有，我们不喝酒了，我们不喝酒了。新加坡的天气要特别热，我们要 hydrate 啊，要 hand drink 是吧？你们来真的、啊？我们来真的，你要是冰的，来吧，这个是打破先例的，来 ，OK， 来，先喝了慢了之后再讲。哇，你直接是 down 啊！我们的传统是第一杯啊，要喝完的嘛，对不对？ Okay. 不然等一下、啊、他温了、啊、没有这样好。好。对，我们要保持那个饮料的那个味道，不是因为我们爱喝，不是因为我们爱喝。哇。哇，这一杯下去，哇，今天怎么 interview 下？今天的内容会更精彩、啊。第二是韩国，韩国的天气啊，然后那边的美食啊，它的 shopping 啊。对。第三个国家，中国。之前我跟伟良去那边拍旅游节目的时候，很少时间去，真的是体验那个环境城市。我很喜欢北京，上海、丽江。丽江是你拍那个，对不起是吧？呀，对，他们用手机拍的，那时候是 iPhone 6，我记得。你当时的那个我不懂得珍惜你 ，Now all that is left are memories so far, and you don't really know what you got till it's gone. So don't play with love, 'cause it ain't a game. What a shame. Resolution 好像 1080p 然后就靠他的 Magic Hand。他真的把那个 MV 剪到 ，when 他 send 给我那个 first draft， 我跟伟良看的时候。这个是我们拍的咩？因为我跟伟良就是拿那个 cam， 然后我们两个的那个 DOP skills 也杂巴浪的 ，send 给文翰 ，I think 他 within 两三天就 send 会给我们那个 first drop， 然后是剪到哇，特别漂亮。所以有任何的剪接，请找升堂啊 ，email 放在这里哈。李宝强真的，他们哦两个哦是 I think 新加坡拍 MV 哦，应该是来 top three。I feel like 新加坡还有蛮多，还有蛮多很厉害的，有很多厉害的，把你们哦是 among 这些最厉害的。Yeah. 哇，你看他们每次拍的东西哦 ，even 都是很是那种很 normal 的 project 哦，把他们的拍法哦，会把那个东西带到哇，你看他的整个 quality 啊是很 incredible 的，反正你 give him a $10,000 budget， 他拍出来是那种 100K 的 budget。
Yeah, 你的银行是你的号码的。我不够，我可以给你们编到我，等下你们编到我。Malaysia。韩国、中国、yeah. 我是真的很想回国了。其实疫情这一年，也发生了蛮多事情，就刚好也碰到外婆去世了。嗯、然后那一段时间其实是蛮，你没办法飞，你就只能隔这么远，然后最后还是用手机，就是看我外婆最后一眼这样。嗯、所以那个。Yeah. 喝多一杯吧，喝多一杯。我今天一直开玩笑的讲，他们来真的哎、欸，这个就没有 mixer 了，不然我牙齿要痛一次。Okay. 把酒是消毒的。For real, for real, for real。好了，没有了。嗯，要去喝口水吗？我现在是 torch on the rock 哇。哇！你的歌已经慢慢变成经典了，对我来说，嗯，能够做得了经典，不是一个那么容易的事情了。现在 recruit center 嘛，每个那些 BMD 的 POB 他们都会唱，他们都会播。我想到的第一个东西是，有时候去餐厅吃东西的时候，会拿到一些免费的菜啊之类的。酱咸嘛，不是咸，这不是咸。好像以前我去Rangoon Road 的一个 Bak Kut Teh， 那个阿姨就哇很疼我们啊，然后我每次去吃，他就会给我们鲍鱼啊，给我们菜啊。clubbing 的时候啦，二十出岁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刚刚红的时候，会想去夜店啊，跟朋友一起去玩一下。嗯，然后去那边就有 guest list， 不用排很久，因为之前哦排一两个小时哦，然后到我的时候，那个 bouncer 看我的 IC， 啊 ，sorry， the age limit is 21。然后我21之后，我拍，他看我 IC， sorry， age limit tonight is 23。哇，然后我来，你们可以这样随便。拉的咩？然后我走了，然后后面的女孩子来了，她直接进。我记得你最早的时候，你跟我们应该是一样嘛，做 video。那时候做 production 啊，真的是很累。我每次去shoot的时候，我就一个人扛 tripod 拿 camera， 然后那时候的 camera 不是好像现在比较小架，然后是用 SD 卡。那个时候我做的时候还是用 DVD。哦，哇。然后那时候我也不懂 market rate， 我有差生家好像我 shoot $1,000。然后我拍了 12-hour 的 shoot 哦，一天120块，然后加 editing 我差他们可能80块，然后的 video 是200块。Market 里就是因为有这种人呐、啊，我们才很能没有应该是说，如果他不红该多好，那我们就可以用他了，你知道吗？而且那时候我拿到很多 job， 我赚一个月可能很少，慢可能2000，那个是来 every day 在拍。有时候我也很喜欢人家一直来。好像跟我说话、啊、找拍照、嗯，但是有时候你真的 not in 那个 zone 啊，可能那天你真的很不想跟别人说话还是什么，但是 when 人家来找你的时候，你还是要有给笑容啊，然后拍照啊，嗯、然后有时候出门，我会一直很 conscious of 周围的人。别人啊，我衣服有没有穿好啦？我鼻毛有没有露出来啦？Yeah， that, 你懂我们男生，我们看女孩子哦，我们会觉得他们不知道我们在看的、嗯，其实他们知道的。嗯这个体验哦，是我变成艺人之后我才了解到，因为出去哦，一分钟我的头没有转好吧，我 feel 到人家在看吧。各位男生，我们看女孩子，他们知道了，他们就在里头弄哎，找女朋友还是要跟女朋友出去啊，都会不这么方便的。人家是从大门进去 shopping center， 然后我们就会可能找一个比较 low key 的地方进去。所以你体验过吗？啊 ，Oh yeah， and I think OK， 我突然想到了 ，I think 最不好的东西是哦，如果你做错什么事，家里。还是你的私生活里面有什么problems 还是什么？如果 public 知道了之后，你会需要 go through 那个东西 in the public's eye， which is 压力非常非常大。嗯、因为那个时候我有来忧郁症，私底下我已经 like 很 depressed 了， like 想要自杀、啊、这些东西。是因为成为艺人之后吗？才呀， yeah, 因为有些家里的事，然后是之前的，然后 I think 我有 PTSD， 所以我没有去。acknowledge 过，好像你心里有一个痛哦吧，你在一直把它放在一边，就不要去动这个伤口，这样 yeah, 不知不觉哦，它会影响你的思想、你的心情、你的整个生活。在升堂成立的第二年，我也有大概经历了一段轻度忧郁吧。我那其实也知道，你的想法基本上都是负面。I feel like I want to kill myself。到了那种可能两三楼，我看下去，我现在如果跳下去的话，我会先脚断呢，还是我手断呢，还是我会怎么死？就好像一个魔鬼这样，来，好像突然抱住你。对，现在偶尔也会来。会，还是会。
是很 unexpected 的，好像我可以很 OK OK， 然后突然间我有来两三四天我就躲在家，然后很来、like, 当时哦有很多来、like, community 的人哦，他们 send 我很多 message 来鼓励我，我读到他们这些 support 我真的有欣慰了。MV 都是升堂拍的，没有啦，可能差一个啦。不好意思，这里等这么多年就是为了等这一个。